豆腐。我所喜欢是放水的人家这样的，因为它基础是乳酸面，然后比我们那个乳酸菌呢，还来的好。可是要去找到对的哦，找到对的做法。那但是呢，这种方法很慢，刚刚找如果要7天才大概2天3天，所以他们很多是用化学的烟酱，现在很多化学都是这样。那之前大陆还有甚至用那个一口水之类的，去搞到比为对，当然。这够的，好，那多肉乳在整个过程中呢，我刚刚讲说，除了腌制那些东西，我们记得超导鱼有很多来多东西。第一个只有进行，这几天不是还想说那个没事嘛，没事嘛。那我是觉得还要再努力去找证据的。那这个证据找出来才能够判他对，因为我们还是把这个社会玩笑证据嘛。那个点击对不对？我有意见。那其实我也有，国外也很多了。还有它化学嘛，对吧？那种化学的那种器官的，化学器官的东西就靠感我们家有化过器官，这样子我们都知道是这样子那个添加的问题哦。所以我说我真的很不容易哦。要过5关斩六将，我想说他是5次的，还是他过5关斩六将？那我考虑玩过多。那说得来不易啊，这些都是有一些疑问疑虑的地方。那我说整个来讲哦，那整个流从一开始的，每一关当那个一个构思里的这么多问题，对不对？改进啊，包括有时间对吧？在第3场会基因改造有机黄豆，大豆馅不加石膏，天然原乳不加石膏防腐剂。好，那我今天给各位本来是有3种黄豆，这个东西呢，有机黄豆、基因改造黄豆、非基因改造黄豆，这个都上加工体系的。黄豆的性质改黄豆都要加工体里面去的，所以各位在看什么东西的时候，发现非基因改造，现在基本上市面上很多东西都是基改的，尤其是太加基因改造的制品。标，因为现在临产的还没有产地标志，只有这种盒装的会有产地标志，好，那这一种我现在买不到，我买了好几个卖买不到，所以这种所谓的原料的基改的原料的黄豆很少，那自己到处都是啊，就是加工品到处都是，这两个，我给各位试一下这两个，你觉得哪一个是？我们先拿第一种，这个女娲全血啊，那个可以这样看，然后味道很，然后等一下再第二种。那黄豆的幸福滋味，嘿嘿。中国的口服因子所侵蚀了引发未来很多问题，预见未来城市。因此，原价的原始被成为了大汉基因。南美洲的航天器向来都是世界著名的世界大佛炉神方。但直到他们的政府被美国生技公司孟山的说服，他们相信。好，等一下，先说一下很多他的是叫孟山都哦，它跟你现在很可能被孟山都控制，现在控制的很严重哦。那主要我这样讲敏感，还有另外一个情况，既然它是黄豆做到这个程度，你播下去呢，还怎样？你需要给它某种发好剂。好用，香好香，就是说，好香。它可以控制到说一个人啊，有哦，
就看能不能流走啊，自己流走，不然就多比较可能啊，对，流了就走。但是它机改啊，好香好香。第一天点了料，它肯定要流走，那就发两包就出来。好，你就没有办法，就当说你应该是这样买多少进来的。所以他说你现在是面临这样的问题啊。我觉得机改这东西，我们政府慢慢在做，我有一点管，我还好，它是工业活，甜甜的黄豆，甜甜的黄豆。第黄豆，农村好些。We need something that we produce grain not only for food, also for fuel. 将传统农村工业化透过美中国这种种数据质的能力，并创造业经济价值很高，但是代价也很高，因为一个是非常大的产品。其实世界上工业都是通常的，全世界的人都能生产一种东西。全部都是黄豆，大量分农药。阿根廷高塔具有黄豆都是在食物上跟做的，这个种子虽然是有抗糖药的基因，但是农药渗透到土地和食物，不但破坏土地，更会影响健康。16岁温老婆暑假后瘫痪了，对呼吸都有困难。他的母亲说，儿子是在2岁的3月出生，当时村里都有很多人都在。很痛苦的经历。忍不住。我只能正常走路。这女孩跟村里很多孩子一样，都长过大量痴呆，但这些人并不是一直以下，也不会活到世界。哦，有几万了，并哦。尽管就已经证明孩子的症状是无法得到造成的，但是村里头这些黄豆性的规模跟一些问题，几乎是黄豆在增长。我当时喝跟发了，大家都要庆祝家庭晚会。住在城市的人受到经济成长带来的荣利，却不知道农村要付出太多的代价。阿根廷总统还多次公开演荐美国的共产党公司协助阿根廷创造黄豆出口的方法。因为黄豆给阿根廷带来的问题还不是健康，还有农村的社会动荡。咱播种过基因
无法再重新播入它的农作物，而且看着出口黄豆利润高，大可还收购能力，无论这个能力还遭到贸易深入一年，这个未测的创新能力。在过去10年，哈德逊有数十万的农民对于苏家园参观沦落到大城市的贫民窟，结果是社会动乱突然恶化。同一时间，哈德逊的经济演变也开始吸引邻近国家加入种植新种子的行列。全球人口经济会因此呢发未来很多问题，包括全球人口超过70亿人，粮食基因改造为什么不好？刚刚讲基因改造，我用大豆基因改造是怎么做？是把抗杀草剂的基因植入到黄豆里面，所以喷杀草剂呢，怎么样？黄豆不会死，对不对？所以呢，一个注意在那，哎呦，反正呢，喷再多的杀草剂，黄豆都不会死嘛。我为了什么？为了经济，所以我喷啊，大量的喷啊，所以导致它整个土地。整个甚至影响到它整体的，你说，那我们是黄豆人，我们是豆制品的人，背后这样故事一样，而且我们很多黄豆是来自阿根廷。为什么说阿根廷？因为我们很多黄豆，基因黄豆就是我讲的豆制品。有稻瓜，基因黄豆，改造多来自阿根廷。稻瓜，黄豆还跟它更久。所以说鼓励各位啊，真的从今天开始。